你放心，你的事啊，我一直放在心上。老佛爷说些什么呀？我可听不懂。传话下去，本王要进宫。一夜之间，这树上怎么系满了红丝带呢？真的长大了。你真好过，我吃醋，很好玩，你很享受。你呀、啊，但如果真的是这样，那本王这一辈子愿意再闹一次，因为这样下辈子才能与你相遇。